18年。小南山，太好了，十年了，你终于醒过来了。可是你现在这个样子一哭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。我来晚了。小范范，你快听，这个蓉蓉里面你能听到大海的声音。阿范，我先走了，以后你自己一个人要坚强。阿布，你现在是男正了，我现在可是潜力的英雄啊，你要为我高兴，哭什么？云和，你是谁啊？我没有认错，你就是云和。你跟允之哥哥是什么关系啊？我跟陶蛋儿怎么可能有关系呢？也是啊，允之哥哥怎么会看上像你这样的人？凭你法号了尘。陶大人吗？我找了他好久，但是我一直都找不到。云之哥哥，我心愿你有缘则聚，无缘则散，既是故人，又何苦追忆。我要见人，死要见尸，我才不相信他就这么走了。船家，那个你就行行好，载我一程，回头我给你双倍的价钱。禅子，陶君然，大人，大人，陶君然，你要是不想见我的话，当初为什么要救我？当初是谁说要生生世世守护我的？大人，寻常夜的孤城，爱与江山该怎么平衡？明目间满天的陶君然，我好不容易才找到。放不下是你心之所向，对他的牵挂我再也不会让你离开，阎王爷要把你带走。
也必须得先问问我同不同意。娘子。嗯，相公，你回来了。来，给我，我得交给相公你了。相公，来。这次你放的是什么呀？我也没放什么。小心，小心。这次一定可以的，你就试试吧。嗯，你就试试吧。嗯。今天有人预约画舫。我才不去渡口，你嫌弃我的染发膏。编织每个角落，如果风有时落阴有时可容马一生，如果寻你的位置，如果风染指